详细的消息，咱来关心一个意外。在宜兰的电火溪在地有真侪人拢会去遐做水上的活动。昨天下晡传出有树林艇变去，船顶包括教练，拢总有9个人是全部拢跌落水。其中一个59岁游客是不幸渡水，送病院了后，还是救无回来。因为这个事件，目前警方已经介入调查。 那讲到宜兰的安龙溪，真侪人拢会想到刺激和趣味的坐秋林船体验，这也是当地正热门的观光活动。不过，昨日到一台秋林船伫咧半路突然间冰船，8位游客跟1位教练拢搬水的，大家拢惊到。那船不会说破一个洞就整艘没气，因为它那个是。 它一定会有隔开，不会马上漏掉。然后它就是冲到破掉之后，然后撞到山壁，然后就翻掉。就那个没有救到，被救起来之后就在岸边 CPR。敢若是溪水错流，秋林船闪袂赴，或者是船互溪底滴啊，或者是其他尖的物件插破，才会造成冰船意外。迄当船船顶有一位59岁姓陈的女性跋水了，河水流去，敢若是有砸水的情形。 虽然大家斗相共解救起来，经过送病治疗，不过到病之前已经无喘气心跳。插管啊、压胸啊，给急救的药物都有完整去帮他做治疗。那病人有短暂的一度有恢复循环这样子，可是并没有办法持续这样子哦。那我们完整的急救后，病人最后还是宣告不治的状况。最近啊下雨嘛，水量很大，登山者在家乡街啊。咱后边就是甲家属搁继续好好处理就对了吼。有。 另外，还有5位游客受到轻伤，好佳在还有3个人无大碍。因为为什么发生冰船的意外，警方还伫咧调查。目前，封锁事故水系，查考发生代志的秋林船，报车检察官上线。公司新闻综合报道。